那我们呢，先大家来看一下，就是画面看到哈，我们先去巴德走一趟吧。老实说，其实大家现在对于这个冰品的口味要求是越来越多咯，那不光只是要好吃，那这个要求要求新又要求变。巴德大南森林公园旁边，好的，感谢。我们刚刚呢，不好意思，因为讯号稍微有一点点的问题，不过我们马上就克服了，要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冰啊，可能就是大家画面可能刚才就没看到哈，是。我们也赶快就把它维修好了，要让大家赶快看到冰品好吃的冰。好，然后我们刚才有提到，就是在巴德这个大南公园旁边有这么一间传统走传统路线的这种风格，对不对？还有提到就是说它是结合了台湾的最，应该是说最道地那种珍珠奶茶的味道，然后做一个甜奶冰，对不对？我们赶快先来看一下吧，这个甜奶冰。温热的现煮珍珠加到整球的绵绵冰上，冷热交汇中，品尝 Q 弹又绵密的口感，大大受到消费者欢迎。我发觉到他们的珍珠甜奶冰是很浓郁，就不像一般你在外面吃到的奶茶味是这么的甜，他们做的又不会太甜，然后珍珠的话搭配它的冰，其实真的很 Q。有台湾在地特色的珍珠甜奶冰，这一家还有浓浓的古早怀旧风，纯粹的清冰搭配传统常见的绿豆、红豆、花生等冰品配料，没有太多花俏装点，一样都是店内的主打招牌。冰沙它因为它没有过多的调味，所以它吃起来比较古早味，就很像小时候在吃的那种苏打冰的感觉。对。在大南公园附近的这家冰店，已经是当地冰品爱好者必定前往朝圣的店家。店内人潮络绎不绝，店家对于用料的讲究，让冰品内都能吃到食材的风味，对于口感的要求可见一斑。它的口感很绵密，然后芋头的香味非常的浓，吃起来的感觉很古早味的感觉，不像外面的芋头吃不出那种绵密感跟那种香味。然后我们的芋头很天然，然后吃了就会会爱上它，会想念它。在冰品口味越来越多变的现在，这里注重的是让传统风味再升级，也证明有扎实的品质，才是让冰品持续受到欢迎的最大关键。桃园有线新闻林德操、范阳福、李安武、巴德采访报道。